嘿，我是 Henny Ken， 欢迎回到我们的燕尾山村。那在上一集的时候啊，我们盖出了深厚的这个金字塔。那我刚才想了一下，这个实在是有点太丑了，对，所以我决定的，我要把这个中间这一部分全部挖掉，边边这个斜角这里我觉得还不错，我想要留下。那我后来思考了一下呢，我想要把这里这种横的啊、直的这种垂直的改成斜的，这样感觉好像会比较搭一些，对不对？在这个正门的部分，我现在又有另一个想法，就是我不要有正门了。我是连门都不要有，反正我们也不会走这啊，我们会从这个矿车车道这样直接进到这个金字塔内部嘛。那我们有这个门要干嘛，对不对？我们也不会走这个啊，那我们干脆不要用这个好了。欸，而且用这个超难盖的，至少我目前没有想法啦。啊，如果我盖完之后，我又觉得我有想法盖这个门了，再说好不好？那我们今天就先，对，先把这个给拔掉啊。我们先把这一块给拔掉，然后我要从大概，我先看一下哦，好小，我们应该会从大概这里的位置，这一块，然后这样延伸下来，用个斜斜的装饰，然后这边也会延伸一条过来，大概应该会先弄成这样。那我们就先把这个给挖掉吧。啊，如果喜欢这样子的影片啊，喜欢这个系列，喜欢原文生成，记得可以先帮我在影片下方点个赞，也记得来订阅我一下哈，也可以留个言告诉我一下你喜欢这样的影片哦。那我们每一天下午六点半啊，都会更新原味生成，记得一起来跟首播哦。那我们就先把这个给全部挖掉来吧。好啦，稍微花了一些时间，哎呦，摔到。我们把这个金字塔哦，刚才那些垂直的部分啊什么的哦，给它挖掉了。再就是像我刚才说的，我们要来把这个给弄上一个比较斜的装饰哦。那我刚才其实有先算了一下格子，我们应该会从这边这样子，应该是从这个位置啦，这样子把它往上叠上去，一个斜斜的感觉。中间这一块方形的原本是作为入口的，我要把它全部拆掉了，那个应该会超花时间的，黑曜石超难挖。那我们这样子啊，哦，闪藏先垫过来，中间我应该也会铺这个。蛋呢？你叫什么名字去了？中古石方块吗？哎，对，中古石方块，哈哈，忘记它叫什么了。反正我们也会铺上这个，哦，把它中间填满。那这里的话，我们再来一条，大概是这样子的感觉吧。我们过来看一下，应该会还不错。有没有这样子？我们把它填满，应该效果会还行。那我们再看这边，要来用个三角形吗？哦之类的，然后这边可能用个很大的菱形这样子。好，我们先把这四个面的这个斜斜的部分先把它盖出来啊，一点一滴的慢慢来，好吧？这个建筑我觉得应该已经比这个村庄的庄园还要耗时了。之前村庄的庄园我们是分了好几集在那边盖嘛，那也是花了非常多的时间哦。而这个呢，光是这个基底我已经盖了超久的，就更不用说收集材料的时间了。那个真的很难挖，我觉得我暂时性应该不会想要拿黑曜石来当建材了。好了，我们就先把这个盖起来吧。好啦，我们四个面基本上应该是都完成了我刚才说的这一块哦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应该没有漏的，然后也应该没有盖错的部分哦。再就是像我刚才说的哦，欸，我们这边不是还有一个非常大的菱形的部分，然后这边还会有两个三角形的部分吗？那我们一样要拿这个闪藏岩，哦，先弄出一个轮廓过来，我大概把它用到这个位置好了，中间我们还是让它留出一些黑色的，这个挖掉，然后这样子把它弄上去，弄出一个三角形的感觉。我们到这边是它的尖角的部分嘛，啊，我们从这边再这样延续下来，这样应该会还不错。我们来看一下效果。哎，我们飞远一点 ，OK， 飞上来，完美降落。哎，这次是完美的，哈哈。我们应该会在这边这样子用，然后这边应该也会有一块。这底下好像有点太多了，对不对？感觉好像可以再切一点。好小，飞过来看一下。我这边的话，我也来给它这样子放一二三四，然后用这个好了。我们这样子应该会还不错。我们把它用到这里来，然后这边的话应该也是镂空的，然后中间这一块，
我们全部像这样填满钟乳石方块。那其他地方齁，左右也是一样，然后四个面都要做这个东西。我们这样把它全部填满，应该效果还算不错吧。而且我觉得这里好像可以当入口欸，我们从这里进去好像也还不错欸。这样就变成我们这个金字塔其实有八个入口，这样好像也不差哦，效果应该也还算不错。之后再说啦啊，我们先把外观给盖出来就好了。对，至少外观要先把它用好，不然我看得超不爽的。那我们就一样哦，继续把这些东西给盖完，快转一下吧。好啦，这边的话我已经把四个面哦都用好了。那我刚才是只有做了这边吗？我这边后来我想了一下，我直接把这个菱形给它加上去了，反正基本上都是差不多的装饰嘛，对不对？来，我们这样配一下给大家看一下完整的效果。这是另一面，也是长得一样。再来，我们到下一面哦，也是长得一样哦。那基本上我都是让它凸出来，而不是平面的，这样看起来比较有层次。我有在想这里的这个钟乳石我要不要再多放一层，等等我们再想好了。再是下一个面应该都还算不错吧。哎呦，你看还行啊。这里我应该也要铺那个钟乳石方块的，我忘了我是不是四个面都没有铺啊。好像是欸。哎呦，我怎么没背起来，我看一下哦。欸，对，这里我也没铺欸。好，我们等等一次铺。那里面的部分我后来想了一下，我应该可以把它直接延伸到这里哦，直接延伸到底，这样物品分类可以做比较多，然后边边角角这边会有一个非常大的空间，我觉得应该也会来做一下。其实说真的，我到现在还在犹豫，我到底要做到怎么样的全物品分类，到底要真的连那种半砖什么的。欸，为什么这么多怪啊。对，我还在思考要不要连半砖啊、阶梯啊都给它分类出来，因为这个空间似乎好像也许大概真的可以这么做。好啦，我们等要做这件事的时候再去做这个计算好了，再看看这个到底够不够用。外面的这个部分我们就先，我想想这个我想要先把它补起来了，这个洞，这个是我们进出的时候比较方便的洞。然后我想要把这个洞全部开在这边了，就一共有八个入口这样子。然后中间那边我要把那个钟乳石给铺起来，还有我们这个斜角我想要再铺厚一点的这个钟乳石方块。好啦各位，我们把这个金字塔的外部应该这样子算完工了吧，感觉还不错啊，对不对？那我后来呢，就像我刚才说的，我把这边作为开口了，那之后我们可以从这八个入口哦来去做出入。啊，其实平常我们应该也只会用车站啊，就是等这个东西完工之后。欸，虽然我车站到现在还没有挖。那再来是中间的部分呢，欸，我们这个菱形全部给它填满了钟乳石方块。那这个钟乳石方块我原本不是想要铺在斜角的吗？但是后来发现我的钟乳石方块不够多了。虽然说我们有这个无限钟乳石机了，但是它产量其实非常低哦，相信大家应该都知道。那根本就没办法产出这么大量的。这些钟乳石方块基本上都是我自己手动挖下来的，就可能在地里遇到，我就全部把它挖掉了。这我已经很努力的去把它挖出这么多了，哦，现在已经不够了。我有稍微算了一下，数量应该是不够，顶多盖完两条吧。对，应该再两条，我的钟乳石方块就没了，所以我就干脆好了，算了，就这样就好了。那这边的话呢，它中间的菱形其实刚才比较小啊，就这一块哦，我其实有改了一下。因为我后来发现，欸，我格子根本就是算错的，所以对，修整了一下，那现在应该都还算不错，应该还算可以啦。我自己看下来，我觉得看得蛮爽的，感觉有点奇幻的感觉。那接下来我们应该就可以开始来去做内部的部分啦。那内部的部分的话，就是我想要先来解决我们这个物品分类机，物品分类机要摆在哪里，要摆多少。这里其实我们在上一集的时候，上一集开头我就忘了讲了。这里其实我有挖一条路，这里应该是之后我们要铺东西的。然后这边啊，我还在想这高度到底要怎么用。我原本在想我到底要铺在这上面的这个，就这个，还是在这一个。因为如果站在这里的话，上面其实有点高，但还是可以点得到啊，但是要往前哦，非常的近才点得到。那如果我们是站在这一格的话，就比较轻松一些。我还在思考到底要怎么做，然后以及现在我们又把这里当成入口了，那我们这个分类机要怎么放会比较合适呢？
这些都是一个大麻烦啊。啊，再来是我们分类机啊，它这个分类的物品我们要从哪里进行输入？这个的话我倒是已经想好了。我们这边的话呢是我们的车站嘛，那车站的话，这里是往下的一个通车啊，这里也会往下，这里也会往下，这里也会往下。这一面墙我们会整个把它堵起来嘛。那我应该会把它用在这一部分，这一面是堵起来的墙，那我应该会在这边放个箱子是输入的，这边可能是终端，就是不属于这个物品分类的任何一项的，他们都会输入到这个终端里面来。不要再打我了，我有坚持，你们会死。那下一集我们应该就会先来准备里面的这些物品分类机啊，然后我要怎么摆设啊之类的。各位如果有任何想法的话，也欢迎在影片底下留言告诉我。那基本上留言我都会看，那也很常会把它做影片的参考。喜欢这次影片的话，记得帮我在影片下方点个赞，拉开订阅，去追踪我的动态。有兴趣的话，也可以到我们的 Facebook、IG、Twitter 去按个赞，追个踪。想要聊天的话，也可以到我们的 Discord 群组一起来聊天哦。那我是 Andy，我们下一次影片再见喽，拜拜。